还好电脑和书没事。同学，你好，你去哪儿？我送你。不用麻烦了，我可以。雨太大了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来。你的笔。谢谢，我们走吧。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这个，谢谢你啊。再见。再见。不要走！裴仁志同学，你是又做那个梦了吗？好可惜，我差点就看清他长什么样子了。那你要不要继续睡一会儿？说不定梦还能续上。哪有那么简单？现在几点了？你要不要看一下我的脸？你可不可以不要再一惊一乍的？我求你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你呢慢慢画，我给你带早餐好吗？带早餐的话勉强可以。小裴，小裴，干嘛呀？啊，你带早餐了？这是我，借我用一下啊！这是我帮孙坚带的啊。借我用一下。行了，别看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看什么了我？瞧你那样。妍妍，我的早餐呢？对不起啊，我忘了。啊！为了等你这顿早餐，我一上午都没有吃饭。本来是给这货带的，看他睡得这么香，也用不着了。这可是他最喜欢喝的。谢了，上。小事儿。哎，我工具盒呢？没
带吗？掉哪儿了？你再找找。好像是小树林。那么远。哎，同学们，今天咱们学校电影院放映未完成的空间，我请大家去看。好啊，我们最优秀的班长请客，我们肯定得给面子，是不是？一起去吧。算了吧，我就不去了，我要去小树林找找我的工具盒。你们先去吧啊，拜拜。怎么会没有呢？这么旧的工具盒也有人要。这是你的吗？是我的，谢谢。是你？是你昨天把我送到教学楼的。你还帮我找到了工具盒。碰巧而已嘛。等一下。那个，谢谢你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梦里的那个人出现了？没错。那照你这么说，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你思春了。哎呀，我没跟你开玩笑。虽然我没在梦里见过那个人的全貌，但是以我对他侧脸的考量来看，真的一模一样。你可能被蛇郎缠上了。什么蛇郎呀？冰华校园的守护神蛇郎，你不知道？哎，蛇郎就老在小树林那一带徘徊，一定是被他缠上了才给你托的梦。那我今天看到的那个人又怎么说呀？那个人是不是真人，现在还不好说呢。哎，对了，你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吗？我方志远。娇娇，嘿，娇娇你来了。说像没？像，时时刻刻都在像。啊，对了，这是我女朋友娇娇，跆拳道专业的。Hello， 娇娇，你好。既然你来了，那咱俩走吧。走啊。拜拜。我们先走了啊，你继续思春吧。It would have to be with you. Take me to the places my heart never knew. So if I were to fall in love, it would have to be with you. 都说这小树林美女多，怎么一个也没见着？来人！
神秘人往那边跑了。你先坐，先休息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没事吧？我看一下。哎呀，这谁的？这是什么？应该是他刚掉的。难怪他那天会出现在小树林。谁啊？我知道神秘人是谁了。就是他。这个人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他。哎，真没想到啊！别人的梦中情人都是踩着七彩祥云来的，你这位啊，是一匹披着羊皮的狼。哎，小裴，你之前说你看到这个人往研究生宿舍方向去了？对。那应该就是他了。他是咱们宾馆大学的研究生啊。之前我在报道处见过他。那我们还等什么？哎，小飞，没事吧？我看一下。你等一下。这儿吗？哎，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等一下。我认识你们吗？啊，你倒是见过。你瞎看什么呢你？我们几个来是有几件事情想问你。这个笔是你的吗？同款，但我的丢了。真的是你？你怎么这么变态呢？什么意思啊？是这样的，我们班有个女生被一个暴露狂吓到了，现在我们正在找这个人。这支笔就是从她身上掉下来的，而且他的身形和你十分相似。不是我。那么请问2个小时之前你在什么地方？旧画室，那里有人在。不信的话，你们可以跟我一起去问一下呀。可以啊，那你带我们去看呗。麻烦走一趟吧。走啊。就在这儿，问他吧。你好，同学。你好。我想问一下，你在这里画了多久了？我今天早上就在这里了。有没有见过他？我没看到。好，谢谢啊。打扰你了。不客气。这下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听我说，当时我真不在小树林。如果你们还不信的话，拿出证据来。你这分明就是在狡辩，亏我还觉得你是个好人，没想到你能做出这种事情来。这件事情还是先通知学校保安吧，具体情况让他们来处理。小裴，你跟我去一趟吧。你说监控怎么就偏偏在这个时候坏掉了，都没有办法证明他是不是在说谎了？有没有可能是他其实知道监控是坏的，故意说他自己去过那里，然后给自己找不在场证明？不知道啊，反正不管怎么样，这件事情先交给学校处理吧。行。哎呀，没什么可藏着掖着的啊。咱们学校建筑系，谁不知道你喜欢李曼妮啊？哎，你干嘛？你别胡说啊！哎，张宁，你到底喜欢李曼妮什么呀？其实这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，主要是我爷爷，你知道吧？咱们要是人都知道我爷爷对我要求严格吧，那肯定对我未来的女朋友要求会更严格，像什么家世背景、人品长相，少了哪一样都不行啊。
Jason，而且咱们院我看了这一大圈儿，也就慢点还行，就慢点还行。哎，那这是你的标准还是你爷爷的标准？你话怎么那么多？你能不能坐下？你曼妮，你接呀，你赶紧接呀！喂，辅导您，你在学校吗？我在学校。啊，我搭建的建筑模型出了一点小问题，然后我想让你帮我看一下，所以想问问你有没有时间？有时间，没问题。好，那我就在建筑学院的教室等你。哎，好嘞，没问题。你可以啊！不是，你看我就说嘛，只要我足够优秀，那肯定能注意我呀。我觉得应该是上次叶老师夸了我的模型，所以说这不找我帮忙来了吗？你甭管什么原因啊，我觉得只要你俩能单独相处，就绝对有戏啊！你赶紧去吧。那他怎么办？这不我看着呢吗？他还能插翅膀飞了啊！那我走了。去吧，我走了啊，早去早回，回头请你吃饭啊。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喂，哎，曼妮儿，你在哪儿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我临时有事儿。模型的事情，要不然就先放一放吧。真是不好意思，麻烦你跑了一趟。啊，没关系，你要是以后还有需要我帮忙的地方，你就尽管找我就行。好，那下次说。你干什么？我要上厕所。去。哎，等会儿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啊！我跟你一块去，走。哎，辅导您呢？他去找池若飞了。不是你们2个人看着，一个大活人怎么说不见就不见了呀？我们已经很小心了，别看他一脸正气的啊，他可狡猾着呢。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赶紧把他再找出来。咱们学校到处都有监控，2位保卫处的人都已经了解了情况。我们先去看一下监控，看他有没有逃出学校。如果说他已经离开学校了，那我们只能报警处理。行，那我们现在去监控室看一下。好，走。曼妮，那个暴露狂好像抓到了。那挺好的呀。好像是咱们学校 EMBA 的学生。是傅道宁他们抓到的。傅道宁？哎，在那儿。这个是建筑学院教学楼的方向。小裴、志远，你们2个先过去，看能不能拦住他。我在这里继续留着看监控。好，我们俩先走。啊，走。喂，一彤，我们发现暴露狂了，他就在建筑学院教学楼附近，
这样，你先带人过去，我把他的画像发给你，这次一定要抓住他。哎，一总，快！哎，怎么样？你们怎么在这儿？班长叫我们来的，不是说发现神秘人了吗？他现在应该还在教学楼里。哎，大明，你追池若飞到这儿，你怎么也不说一声啊？瞎审什么英雄？什么意思？现在还没得到班长的通知，神秘人应该还在教学楼里，大家分头去找。好，好，走，找。哎，就是他！你就是池若飞同学吧？有同学反映你最近一直暴露自己，吓唬女同学，严重违反校规校纪。稍等一下，我有证据。请进。老师您好，可以帮我查一下这个车牌的车主吗？你是？啊，我叫池若飞，在校读 EMBA， 有事想请车主帮忙。好，我帮你查一下。谢谢。车主是建筑学院的李老师。请问李教授在吗？我就是，有事吗？你这不是耍我们吗？既然你都知道，那为什么不告诉我们真相呢？我跟你们说过了，你们都不相信啊。哎，那倒也是啊。好吧，没关系。既然事情都已经说清楚了，那就没事了啊。既然是误会一场，那我们几个就代表我们班给你道歉了。对不起，误会你了。对不起，不好意思啊。好吧，误会一场，没什么。但是，我还是建议你们报警处理。既然事情已经清楚了，那么剩下的就让我们保卫室来处理吧。行，谢谢你们啊。好的。既然这样，现在我可以走了吗？实在不好意思啊，给你添麻烦了。那我们就得麻烦保卫处多操操心了。师兄，对不起啊，我不应该在证据不足的情况下冤枉你，害你被人误会。没关系。哎，不过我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既然你已经拿到了行车记录仪的视频，为什么不直接去教务处申辩，还要跟我们去教室解释呢？你们是好心啊，我不想你们被指责。谢谢你。这些建筑啊，凝聚了亚洲最顶尖的设计师的智慧，
因为时间关系啊，我们就不一一讲了。接下来，每位同学在这12幢建筑当中，选择一幢你所喜欢的，做一个案例分析。下节课交给我。好了好了，下课。再见。我不想写作业。老师再见。哎，小裴、文静，大家待会儿都有没有空啊？有啊。是这样的，最近啊，大家一起抓暴露狂，都挺辛苦的，所以我就想着咱们一会儿一起都吃个饭，就当放松一下，怎么样？好呀。一会儿等我通知啊。走，吃饭。走吧。走呀，走。师兄，我知道我不该再来打扰你，但是我心里很过意不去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补偿你。要不我请你吃顿饭吧，就当给你赔罪了。等很久了。没多久。你的名字我还不知道。我叫裴任之，是建筑系大3的学生。裴任之同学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你的道歉呢，我就收下了，以后不用再来找我了啊。那个女生是谁呀？虽然你为了上学处于半隐退的状态，但是也要多注意影响。交朋友可以，可千万别搞出桃色绯闻。我们不熟，这样最好。曼妮，那天发短信的是谢朗。没什么，上次你拍那个电影我看过了，真的特别好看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应该可以拿到今年电影节的奖项吧？如果得奖了的话，应该对你的事业有很大的帮助吧？不，我只是参演了一个小角色，就算得奖，跟我关系也不大。也对，我知道石伯伯一直反对你做演员。他应该还是希望你能够尽快的回去继承 SE 集团吧。曼妮，这是我今天找你来的第2个原因。我来冰华只想安心读书，我的身份，希望你可以为我保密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我保证，这件事情只有我们2个人知道，这是我们2个人之间的秘密。谢谢。杰森，你还记得吗？伯母经常带我们来冰华大学玩。是的，我记得。我记得那个时候，这里还没有这家餐厅，当时也只是一个私人的音乐教室。是的，我都记得。杰森，其实从那个时候，我就。好饭呀！你们先过去吧，我一会儿再过去。那我帮你点，你快点。这么巧，在这儿遇到你。你们认识呀？对，我们见过。我们是同班同学，不过你们是怎么认识的呀？
之前呢，我误会他就是经常出没在小树林的神秘人，后来事情弄清楚了，我挺过意不去的。不如你告诉我怎么才能补偿你，给我一个机会吧。都说了是误会了，就别放在心上了。对啊，这件事情你不用在意，我也没有什么需要你补偿的。1号。对，啊？什么？等等，你听我说。紫罗兰庄园我会联系的，你不用担心。等我过来，等我过来啊！好。曼妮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有些事儿要处理，就先走一步了。那你去忙，我们以后再约。班长说了啊，今天来，先喝一个。喝一个。哎，陪，坐过来，咱们3个坐一起，坐这儿，几点？这不是咱建筑系的小公主曼妮吗？怎么有空赏脸跟我们这些平民吃饭？班长，怪不得我说呢，今天这太阳怎么从西边出来？王一彤，曼妮，咱们都是一个班的同学，这样一起出来聚一下多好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算是促进交流，也要找水平差不多的吧，不然就只能近墨者黑了。不是我说，你这人怎么回事啊？又没人求着你跟我们吃饭，这是拿自己当公主吗？哎，孙女，咱们班呢本来就是男多女少，班里的每一个女生都是公主，对不对？对，是吧？都是公主。哎，曼妮，我刚才看你和池若飞在一起，你跟她很熟吗？你就直接问他们俩是不是男女朋友不就得了？我们从小就认识啊，因为家里情况都差不多，所以关系很好。他呢，前几年一直在国外，最近才回来，所以就找我出来叙叙旧。哦，叙旧是吧？他是怕我们听不懂吗？人家言下之意不就是2个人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，天生一对呗？哎，喂，收拾想干嘛呢？没事。喂，方志远，你说什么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方志远跟他女朋友吵架了，我去调和一下。方志远这种渣男，你就让他原地爆炸呀！你管他干嘛？我就是怕他撵我一手嘛。那我陪你一块儿去吧。没事，你先吃吧，我自己过去就行。哎，没事，反正我自己去行了，没关系。我吃的也差不多了。走吧，好吧，我陪他一块儿先过去吧。你俩吃没吃饱呀？给你们打包吧。吃好了，走了。拜拜，拜拜。你能听我好好说几句吗？我不想听。你，哎呀，咱俩好聚好散不行吗？你烦不烦啊？咱俩分开吧，真的，是他女朋友，我不管，我就不分。走，去看看。小裴，你总算来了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我看热闹来了。娇娇怎么了？问到自己了。不就是分手吗？何必那么认真？咱们在一起也开心过，好聚好散不好吗？什么叫就是分手啊？你什么意思啊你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是你自己说喜欢我的，是不是？是你自己说要一辈子跟我在一起的，是不是？你现在说不分就分，说分就分，你凭什么？凭什么？我说要跟你分手了，你凭什么？不是我不想跟你在一起，是我身体实在吃不消了。
吃饭。我糖醋排骨呢？没有了，卖完了。我不管，我就想吃糖醋排骨。我都说了没有了，卖完了。方志远，你干嘛又凶我？我怎么了？我凶你什么了？你是不是活得不耐烦了你？我有话跟你说。还能呢？方志远，你看什么呢？你给我啊！疼！没完没了是不是？不看了啊！你看，那我以后不打你了，行不行？我以后对你温柔一点，我再也不那么凶对你了，好不好？娇娇，好不好？娇娇，感情是2个人的事情，方志远比他好的人太多了，你何必呢？是，比方志远好的人是多了去了，可是是他自己说他喜欢我的。你说你只喜欢我一个人的，啊？那凭什么我不能让他悄悄混其他女生？那凭什么就这样子？凭什么？娇娇，先坐。坐。交给我吧。娇娇，你到底喜欢方志远什么呀？其实到现在，我也不知道我喜欢他什么。你现在已经看清楚了，方志远他就是一个渣男，又笨又蠢，还不负责任。娇娇，方志远他根本不值得你为他这么伤心。你聪明、漂亮，有身材又有头脑的，你想要什么样的男朋友你找不到？真的吗？真的呀。你在这个渣男身上浪费的时间越多，对自己的损耗就越大，甚至可能毁掉自己的未来。但如果你现在能够及时止损的话，你有大把的时间和精力去投入到更好的感情上面去，也为自己投资一个更好的未来，不是吗？你说的好像确实挺有道理的。方志远，不用谢。走了？好，走吧。走。没想学姐还挺厉害啊，3、2句话就帮我解决了。今天要不是她呀，我就算保住了小命啊，我估计也得缺胳膊少腿的。我得好好感谢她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可千万别打学员的主意，她跟一般的女孩不一样。哎，你也发现了？都说这个 smart is the new sexy， 我今天是真正领教到了。完了，我爱上她了。我劝你消停点，行不行？你懂什么呀？生命不息，爱情不止啊！赶紧送我去医院吧！哈哈，我就是还不够疼。啊，行，这事就这样吧，谢谢啊。啊，拜拜。孟文哥，嗨呀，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冰华建筑系的女神吗？少来！别人这么说也就算了，你怎么也这么打趣我呀？我说的是事实啊。哎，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你今天怎么主动来找我了？你刚刚跟杰森说什么了？我看他好像心事重重的样子。我就知道，这个世界上除了老师，谁能让你主动关心？行了行了，你要不说我走了啊！哎，我说，走罗兰庄园，
可能保不住了。什么？你说的是真的假的？不行，我得去找杰森。杰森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怎么没跟我说呀？你那天从餐厅离开，就是因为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问题，我会解决的。我知道紫罗兰庄园对你有多重要，或许我可以帮你啊。其实没这个必要。杰森，我们之间需要这么客气吗？谢谢，我真有事，得先走了。哎，杰森。爸，您不是跟紫罗兰庄园的周老板很熟吗？哎，这件事情对我真的很重要，您一定要帮我呀！我知道紫罗兰庄园可能没有那么大的商业价值，但是，好吧，我知道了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这次一定要帮到杰森的。哎，曼妮。怎么了？我听你打电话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没事儿，挺好的。哦，我自己可以处理。哎，不是那个，哎，慢。来了。我没煮饭。哎，你凑合吃吧。好，我尝尝。你先尝尝我这个西红柿炒蛋炒，肯定绝了。怎么样？蛋壳。不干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据悉，坐落于本市的著名古典艺术庄园紫罗兰庄园将被改建为高端会所，其改建工程不日便会启动。紫罗兰庄园是安静子女士生前最负盛名的一个建筑作品。紫罗兰庄园，而紫罗兰庄园是一座紫罗兰庄园这么经典建建筑，应该不会被改造的，可能是哪里弄错了。我们不难看出，创作者着重于运用水景、古树、花木来创造素雅而富于野趣的意境。这个手稿好像在哪里见过。阿姨，您在画什么呀？阿姨在画房子。画房子干什么呀？画房子就可以盖房子了。阿姨，您画的真好，我也很喜欢画画，只不过没有您画的好。你真的也喜欢画画吗？是啊。来，坐下。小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认知。那阿姨问你，小认知，你喜欢住在这么漂亮的地方吗？喜欢。阿姨希望全世界的人都能住在这么漂亮的地方，所以阿姨要按这样的房子再多建几所。那样全世界的人都会跟我一样开心了。那是当然的。原来这个紫罗兰庄园是安静慈老师给他朋友设计的，可是他朋友卖掉了庄园，才到了现在这个周老板手上。中国古典园林有自身特有的美学思想，讲究崇尚自然和师法自然。如果改造的话，紫罗兰庄园肯定会被破坏掉的。那我们就拿周老板这种无良的奸商没什么办法吗？紫罗兰庄园现在归周老板私人所有，他想干嘛就干嘛，我们也管不了啊。好好的一个园子，可惜了。紫罗兰庄园不能就这么被毁了，我们一定要想办法做点什么。
请进。哎，永辉好，教授好。好，进来吧。曼妮，你怎么也在这儿？我是专门过来找2位教授的，你们怎么也来了？我和小裴是为了紫罗兰庄园而来的，想请2位教授出面，阻止改进紫罗兰庄园。看来这一点我们想到一起去了。我明白紫罗兰设计是多么优秀，也理解你现在的心情。安静慈是我曾经的学生，也是我带过的最优秀的学生之一。我也不愿意看到紫罗兰庄园被毁。但是紫罗兰庄园它不仅仅是一件艺术品，它更是一件商品。它的所有者可以在合法的范围内对它任意的处置。或许我们可以号召大家去募捐。小裴，这太不切实际了。你知道紫罗兰庄园值多少钱吗？我知道，我早就查过了。马上就要开新闻发布会了，根本来不及。紫罗兰庄园它并不是历史悠久的著名建筑，即使它再好，公众也很难认识到它的价值和意义。能够愿意为它买账的人啊，更是少之又少。我知道募捐这么多钱是不可能的，万一我们的募捐被哪位欣赏园林艺术的有钱人看到了，说不定他就能把紫罗兰庄园给救下来了。你既然已经知道募捐行不通，我建议不要往募捐了。小孩子家家和钱扯上关系，会给你们带来不必要的是非。我想不如搞一个宣传号召的公益活动，号召所有有志之士伸出援手，成就紫罗兰庄园。裴仁之同学，想做什么就去做，我们老师做你的坚强后盾。谢谢2位教授。谢谢教授。咱们呢也去隔壁的学校找那几个老家伙搞一个联名倡议书，有了倡议书，孩子们做事会方便很多啊！你看如何？您老都发话了，我们肯定为您马首是瞻呀。就这么定了。好，同学们都到齐了，我们这一次拯救紫罗兰庄园的行动就正式开始。小裴为我们这一次行动呢写了策划书，希望各位同学能够按照策划书上的要求发动起来。最后呢，我们一定可以成功！成功！常常在旧日里那落下刻骨中品尝了无数次的那杯孤独，像凝视潮水般的日出，如火如荼，暗的光下千万天代表天下海水去还原风雨不到暗如山。我奔跑在夏日里那狂风和暴雨中，领悟了无数次的那般事物，想触摸一次你的面容，如火如素，暗的光下千万天代表天下海水去还原风雨不到暗如山。幸好还有你陪伴在我左右，经历风雨和春夏秋冬，在青春作伴的旅途中，用我一生让爱铭心刻骨。让爱铭心刻骨。任之，你没事吧？师兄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也是安静慈女士的粉丝。我刚刚看到周老板了，他刚才出来了，我们得上去找他。你先别急，我知道他3点钟要出去，肯定会走另外一个门。那怎么办呀？你看，紫罗兰庄园这种建筑，设计者一般会留一个隐藏的侧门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网上找的。走吧，这边，快。
走，来，后面的工作要准备好啊，不要影响其他客人的心情。周老板，周老板，我是冰华大学建筑系的学生，关于紫罗兰庄园改建一事，我想跟您谈一谈。我们老板，你想谈什么呀？周老板，拜托您了，千万不要改造紫罗兰庄园。紫罗兰庄园是一件非常非常优秀的建筑设计品，能跟它同存于一个时代，是我们所有人的幸运。它的艺术价值远超于好了好了，紫罗兰庄园的艺术价值我一清二楚，甚至我知道的比你们还要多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当初花那么大的价钱把它买下来，但这并不妨碍我要开发它的商业价值，因为我是一个商人。我出2亿。你有2个亿吗？你要是有2个亿的话，你早把它买下来了，还要等到今天吗？再给我1天时间。5个亿。现在这个庄园值5个亿。任之，我们会有办法的，别灰心。哎，有了！啊！是周老板那边的消息。你说话能不能不要大喘气啊？周老板那边说，明天下午在紫罗兰庄园召开记者招待会，公布紫罗兰庄园的改造细节。只要紫罗兰庄园没被拆除，我们就不能放弃。我同意。对，我们继续吧。继续。Jason， 紫罗兰庄园的发布会就要召开了。以董事长对你母亲的感情 ，SE 集团一定会买下庄园。周老板的合同已经发给我了，要不要递上去，就等你做决定了。现在签约，我们还来得及更改发布会的内容。我想一下，辛苦你了。你决定好了，早点告诉我。先生们、女士们，大家好。今天的新闻发布会，原本是要告诉大家关于紫罗兰庄园的改善事宜，然而，是冰华大学的一群学生们，他们发动了一个命名为“拯救紫罗兰”的活动，改变了我的想法。从商数十年的我，从未想到有一天会被一群孩子们所打动。他们让我知道了，紫罗兰庄园不仅仅是一处房产，它更是一处无双的艺术瑰宝。所以我决定放弃对紫罗兰庄园的改建计划。这个周老板可是出了名的为人师，免费的开放，怎么会这么轻易放弃呢？市民们观赏学习。本来以为行不通的，没想到成功了。哇，太好了！我打个电话给班长。好。喂，班长吗？周老板他决定放弃紫罗兰庄园的改建计划了。是吗？太好了，我去通知大家。好。Jason， 我们已经买下了庄园，以后还是由周老板出面管理，你就安心读书吧。
谢谢。恭喜老板，紫罗兰庄园名利双收，您真是神机妙算。我只是猜对了一半。原本想着在这群傻学生的闹腾下，一定会有人为了名声和热度出钱买下庄园。我呢，届时再趁机涨价，那是稳赚不赔呀。可是没想到 ，SE 集团花钱买下了庄园，人家还不要那个热度。任之，哎，师兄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过来这里转转，你呢？我在这里采风呢。我知道这里有个地方很不错，一起去看看吧。好啊，我来帮你。谢谢。走，这边。你看，就在那边。这边呢也都是一些不同型号的一些车床，这边呢也是。提醒大家的是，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啊。然后这大概就是我们建筑学院木工坊的全部了。今天的参观呢就到此结束。然后同学们之后有什么问题的话，记得随时来找我，随时跟我沟通啊。然后大家就赶紧回去吧。不客气。再见，再见。苏炳辉，别起哄了，快散了，散了，散了。好了，好了，快回去吧啊！拜拜。你怎么来了？你周六有空吗？周六？怎么了？这个给你。这是什么？周六见，拜拜。喂，拜拜。邀请函。只手不云间，风雨阳光满半山，雨打过云雾飘渺，风吹一世半遮面，一江愁落叶翩翩，手挥着无限，看飞鸟过蓝天，相思缕缕飘飘然然，千行间化作彩云。今天你有收获吗？非常有。好的。好，到了，上车吧。把你送回学校也是我今天的任务之一。走吧。谢谢。手挥着无限，看飞鸟过蓝天，相思缕缕飘飘然然，千寻间化作彩云在天际边，一点爱流光连连。
山风云间，半雨半晴天，恩恩怨怨情路一线牵，总有千般对，与错结成云烟，爱流淌每一天。半山风云间，半雨半晴天，恩恩怨怨情路一线牵，总有千般对，与错结成云烟，爱流淌每一天。你这是去哪儿鬼混啦？瞎说什么呢？我去采风了。不正常呀，裴仁志同学。就。出来！那个薛岩，我只是刚好路过啊，想看你在干嘛。我也不是什么变态跟踪狂，也没有打扰你的意思。你已经打扰了，有事儿吗？哎呀，那抱歉了啊。要不这样吧，你给我一个道歉的机会，我请你吃饭怎么样？或者干点别的，其他什么都可以，我都依你。什么都依我？对，什么都依你。那我现在就一个要求啊，那就是请你离开。行吧，拜拜。你不要试图追求我。不是你听谁瞎说的？咱们那个，对吧？哎，我就想追呢，怎么着吧？不怎么着，徒劳而已。我乐意啊，我就喜欢自取其辱，你管着吗你？这次的考核作业啊，是写字楼设计，前几名的同学啊，可以到龙艺文化公司去实习。荣艺文化公司可以啊，老叶下血本了。写字楼不是你的强项吗？这次考核你肯定能拿第一。哎，别这么说，其他同学也很优秀呀。没做完的和不及格的，在我这门课就拿不到学分了。哎呀，放过我们吧！求求你了。今天放过你们啊，你们以后就要恨我喽。好了，下课。老师再见。这些建筑书全是英文原版的，上面还全都是专业词汇，看得我脑袋都大了。你不是早就考过了吗？还看它干嘛呀？哎，对了，你可是考过 GRE 的人啊，你帮帮我吧，学生。你现在是没有下限吗？就我这英语水平也好不到帮你去翻译这些建筑巨著的程度呀。你要么就跟我一样，60分万岁，凑凑的。那不行，这不单单是考核的问题，要想成为一名优秀的建筑师，这一项是必须要过的。志远，我们一起来读一下这一段啊，来，你看这里啊 ，We are playing the new games. 阿姨，方志远。
哎，小培又长高了。你咋不高兴啊？我妈又给我买了好几本英语书，让我学英语。让我看看。这个英语啊，一定要学好。学好英语了，对你以后的学习才会有帮助啊。对以后成绩有帮助，那就以后再学了。你以后上学啊，英语也是要学习的。那为什么我们不现在就开始学呢？放眼全国，宾华大学也好，岭南大学也好，学好英语呢，对你以后的学习成绩是很有帮助的。对，我妈也是这么说的。